男星窦骁与已故赌王千金何超莲近日在巴厘岛顺利完婚，多位娱乐圈好友都前来送上祝福。由于何超莲家庭拥有雄厚的财力，因此当初两人公开恋情后，窦骁被网友狠批吃软饭。近日两人完婚后，网络上更是不断流传各种传闻，还有人爆料称两人的新房位于北京，房子本体3300平，有着4500平的喷水池庭院，还有25公尺的室内游泳池，价值高达8亿人民币。相关爆料一出，顿时掀起网友们的热烈讨论。而窦骁工作室于23日火速发表声明，澄清该爆料是假的，并且已经完成取证，准备采取法律行动对付造谣者，强调网络并非法外之地，因此呼吁网友停止散播谣言。